鲜花献果好了啦，啊，守灵哦，你们都没有声音，你们从哪里来？来，你看看，来一个一个报，从哪里来？台北，台北哪里 ？OK， 好，有的人都第一次来哈，都没有关系。来了就要真正了解认识铁花村。铁花村已经迈入第十三年，这个七月底我们就迈入第十四年，已经十三年了。我们优不优秀？啊，漂亮！这次这个回答就对，漂亮。我刚刚有点低估你们了啊。好 ，OK， 有位置了，不要心情不好啊，好不好 ？OK， 如果一直持续这样子的话，我们就开补度了。我们早一点做啊。大家行车平安，好不好？阖家平安。来，耶。我先自我介绍一下，我是村长。村长。哎呀，对呀，对呀。耶。OK， 就是要这样子。哎，那村长呢？从开春我就一直背这个。那村长可以连任两次，但是一任十年，这已经是我的第二任。然后。也很高兴今天看到大家来到铁花村了。铁花村唯一的缺点就是优点太多，这是我们的负担了。那今天的入场方式呢，就是低消入场，点杯饮料就可以进来，手上带个章，随时都可以出入那个入口。今天呢，有很多的那个，我们今天也有市集，也有我们的文创商品，就在吧台旁边大家有空的话可以去走一走。不过呢，演出当中呢，希望大家互相配合。一定要记得，演出当中呢，你可以拍照，但是不要用闪光灯 ，OK？ OK， 听得懂吗 ？OK 是英文，听得懂吗？懂。OK， you got it, baby. Yeah, damn. OK， OK。那位置上不能够抽烟，我一直抽烟，坐在那边有没有看到几个帅哥、帅妹都在那边抽烟？一次抽五根、十根没有关系，健保付，有健保有付就好了。不，就是烟蒂抽完，烟抽完烟蒂不要丢水那个地上，就水桶丢进去就好了。厕所在这里，先女生再男生。今天呢，也有朋友或现场朋友也有带外食来，那你用完餐的时候呢，麻烦拿到厕所前面分类垃圾桶，把它分类好，好不好？好。那铁花村也有很多的狗不过呢，看他们都是非常和蔼可亲，但是呢，他不认识你，你也不认识，你也不认识他，而且。我们两边的脸都不一样他们也有情绪，好不好？不要摸他们，要摸他们先给钱那刚刚村长敲钟的地方呢，你非表演工作人员不要经过那里，好不好我们那边都有狗子会看，他们会认人的好吧OK， 好漂亮耶、yeah, 那你喝完的空杯公瓶呢，那你要那个再喝的话，离开的时候麻烦拿到我们吧台那边放回去就好了，再继续喝，往死里面喝，孜孜不倦的喝，促进血液循环。那边的铁花村的饮料非常好喝，消除体力，恢复疲劳一定会让你的身体今天晚上蒸蒸日上，很生龙活虎，能一直到天亮，一直到天亮，被起来两次小便了，好不好？好 ，OK。刚刚村长宣布的那几件事情呢，希望大家互相配合不要用闪光灯，你可以拍照，不要用闪光灯好，明天呢，铁花村有二手市集，那也希望如果大家都还在台东的话，看看台东的铁花村二手市集你搞不好还会找到那个高腰内裤。OK， 那开玩笑的，不可能有人OK， yeah， 台东就是要放松啊，要放松。你看，板着脸干什么？你来干嘛啊？快不快乐？快乐。OK， 好 ，OK， 好，这样就好了。好，那最后呢，村长仅代表台湾好机器以及铁花村所有工作人员，来铁花得永生。开车不喝酒，喝酒不开车，走路可以边喝边吐，但是很难到家哦。大家身体健康还是很重要，好不好？尤其开车、骑车的人，喝酒不要开车，不要骑车大家都有那个幸福美满的家庭，不要了我一时的那个逞强，好吗？好 ，OK， 漂亮。要对，我还没介绍今天的那个。首先上半场第一场呢是那个台东的，在第一乐团是睡衣玩家都是台东在地的乐团今天呢，
也很难得带他们那个什么、他们的朋友来，也是一个非常好的团，叫 Mutter， 也没有就是在两年前，2021年成立。不过呢，他们非常优秀。待会前面的朋友啊，摇滚区的，你如果有开车、骑车的话，结束的时候呢，停个10分钟，然后在铁花村，让你的听觉恢复，要不然后面按喇叭的时候你都听不到，都是他们的声音，好不好 ？OK， 漂亮 ，I love you， 耶！哎，所以玩家马丁好了吗？要漂亮耶！他们都是台东在地的狼角色，不是狠角色，都是狼角色。来，我们掌声欢迎水翼玩家耶！耶！首先上场的吉他手马丁。